这个男人的肺活量有多强大，他用吹管飞针能直接射杀一头皮糙肉厚的野猪。蒂姆究竟有多能吹？让我们接着往下看。如今年过半百的蒂姆依旧老当益壮，仍是村里很多中老年妇女的偶像。这个谜一样的男人只用最原始的方式狩猎，长矛和吹管飞针是他最擅长的，这样的方式只能让他与野兽近距离的接触，每次的挑战都充满了刺激和未知。我觉得这样的行动只能中午来。这里是德克萨斯州的一个偏远地带，野猪的疯狂繁殖让这里的环境遭受到了严重的破坏，也干扰到了其他一些野生动物的栖息地。蒂姆今天来到这里，决定要和脾气暴躁的野猪来一次深入的交流和探讨。他勘察好周围的环境和地形之后，选择了一个野猪经常出没的地方，在地上撒上了野猪最爱吃的玉米，然后自己爬到一棵树上埋伏起来。蒂姆十分的信心满满，这一次必须要带着一头大老黑回去，不仅能吃上一顿美味的野味，还能俘获一批的迷妹。很快树下便出现了野猪的身影，他们的队伍不断壮大，越来越多。蒂姆站在树上腿不抖心不乱，瞄着大老黑就是吹一剑。只见树下正在享用美味的两头野猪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，这一击稳稳地射在了野猪的腹部，他身受重伤逃走了。蒂姆并没有立刻下去追赶，而是继续待在树上射击，一直等到这群野猪放下戒备之心，再次来到他埋伏的树下。这个老六二话不说，瞄着那头体格最彪悍的一箭吹了上去，果然姜还是老的辣。蒂姆见无需发一击必中，野猪身上插着针吓得四散而逃。此刻的蒂姆更是信心十足，他断定野猪身中他的暴雨梨花针肯定会一命呜呼。于是蒂姆不紧不慢地先让野猪跑一会儿，等到他的伤口扩散经脉断裂之后，正是他出山寻找的绝佳时刻。蒂姆跟随地上的足迹，在一片小树林里发现了倒下的野猪，二话不说就给滴溜了出来。这头野猪个子不算太大，但这样的肉质却是十分美味的，有其父必有其女。眼前这个貌美如花的女孩就是蒂姆的女儿翠花，她从小在父亲的熏陶下也爱上了打猎，练就了一手过硬的枪法，百米之外可以轻松取野猪首级。到了晚上，蒂姆带着女儿开始了狩猎行动，夜晚是野猪最活跃的时候，他们常常成群出来觅食。很快翠花拿着猎枪已经盯上了一头，她悄悄躲在一棵树的后面默默观察，趁野猪一个不注意直接一枪甩了上去。瞬间野猪撕心裂肺的嚎叫划破了这安静的夜晚，拖着沉重的身躯跑入了树林之中。翠花的自信非常随他的父亲，觉得自己的这一击足以让野猪毙命，果然最终在附近的灌木丛中发现了身受重伤倒下的野猪。父女二人的完美配合给这里的野猪狠狠地上了一课。再次提醒大家，这里是国外的合法狩猎场地。各位观众老爷们，喜欢视频的可以点赞收藏分享给更多的朋友。天下奇闻趣事，卯心为您解读分支，下期视频将会更加精彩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